来，亲爱的古海大丈夫的投资好朋友们，大家好。这个我现在在这个淡水河口为各位做这个周五美股收盘分析，还有下礼拜台股的操作策略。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在下礼拜的这个礼拜五的美股收盘呢，其实已经终止。纳斯达克终止连八红嘛，周八红嘛，等于说上礼拜我因为这个鲍尔的比较鹰派的说法，所以把整个这个市场的乐观情绪都给打散了。所以我在那边要跟各位讲的是说，其实你们不用太担心这个美股到底怎么走了。我有跟各位讲说，其实就这个短线来讲，当然不管是美股还是台股，很多整体指数而言涨幅是有点过大，没错。可是其实你要留意的是说，下礼拜我认为在美股方面呢，在下礼拜还是有一些做账的空间，但是不是每一只股票都有这个机会。好，所以我觉得在这边各位你要稍微留意一下，就是说是不是在这里有一些个股涨高的话，你特别要留意。那以这个美股的上周五的一个状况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科技股也是跌啦。那鲍尔认为说，在接下来还是有升息的可能，所以市场因为升息的这个关系，所以开始就比较担心整个经济衰退的疑虑。那我要跟各位讲说，其实经济衰退是已经发生了，不是说未来才会发生，是已经发生了。其实这一段时间，因为这个我们说这个辉达整个辉达伺服器甚至是 AI 的这些概念股涨多了啦，所以也带动这个整个费半的大涨。那回过头来看一下台股，其实台股你仔细去看台股在这个目前的整体的族群来看呢，跟伺服器相关的个股其实涨幅还是蛮大的。比如说广达在我们之前推荐的时候大概是90多块钱，但是现在也到150了。那像这个伟创等等的英业达，其实过去这几年这些股票是没怎么涨的，可是在这段时间它却因为这个整个伺服器的题材股价都是越垫越高。那其实它过去传统的本益比大概就在10倍左右，那看起来现在的本益比已经被估到大概在这个15倍。好，所以连伟创这种代工的这个公司的股票基本上股票都是我认为是超涨啦。那另外关于这个伺服器题材的还有这个机壳，好像秦城等等的富华这些做伺服器机壳厂的或者伺服器构建的，其实在这一波它的股价其实都有这个一波很大的这个涨幅。好，那除了深层次的这个除了这个伺服器相关的概念股之外呢，我想台股还有个族群也是涨得非常凶那就是观光股。那观光股特别又是以饭店为主。好 ,OK, 那饭店呢，我要跟各位讲其实今天我稍微用点时间来跟各位解一下饭店啦。你如果要看一下饭店，其实饭店很多公司，很多基本上我说跟我当初跟你讲航运一样如果你要去看航运，那其实航运的这个疫情前跟疫情后你就知道它赚不赚了那当然你会说今年是因为受惠这个疫情的关系所以就是疫情过了解封，所以今年很多因为大家出国旅游所以解封大航空公司会大赚，旅行社也大赚，大赚没错。但是我要跟各位讲，你要去想，大赚的背后股价它反映这个利多了没？比如说190块的雄狮反映这个今年大赚了没？40块的长荣航、30块的华航反映今年这个大赚的股价没？那如果明年没有今年这么赚的时候，它股价会不会又回到20块呢？所以这是你要思考的问题。那同样回到饭店股也是，其实在疫情之前多数饭店股是没有赚钱的除了金华之外那现在当然受到这个疫情解封大家这个都出来观光了，然后住饭店，所以饭店生意好了，所以同样的今年的饭店会一改过去两年亏损的状况。那当然啦，你还是要回过头来想一下，那今年的饭店大赚，那明年呢？那当明年没有像今年这么赚的时候，那饭店股现在有一些一两百块的饭店股，甚至像这种云品这种股票，它会不会打回原形呢？所以就好像两年前的这个口罩恒大，还有整个清洁的这个康纳香等等这些股票，那现在是不是都打回原形了？是。所以意思是一样啦，我只是要提醒各位，当你在这边你要去追高的时候，你要留意
公司的这个股价有没有已经反映它的这个目标价了。如果已经反映的话，那我不建议各位不要在那边追高，反而我跟各位讲，我们的操作一向就是富贵稳中求，山头斜照却相迎。我们带你买的都是现在在底部的，那底部它也许就是营收表现平平，或者它的这个现在可能就是营收不是很好，但是它可能在第二季过了，第三季、第四季会好起来，那股价它会跟着第三季、第四季营收越来越好之后，股价越来越好，好，所以这样的操作你才赚得到大波段。好，当然我想说下礼拜还是有一些集团股还没有飙出来的，我认为在下礼拜都有一些机会。好，那像我给各位的这个三档超跑股，然后一档飙马股跟这个一档游艇股，我今天礼拜六天气还不错，没有午后没有雷阵雨，至少在淡水河口这边没有，我开我的这个游艇古海大中号来到这个河口这边来跟各位做这个淡水河口来跟各位做直播 ，OK？ 那下礼拜的操作，我刚已经跟各位讲的，我觉得有一些个股，投信已经买一个月、两个月的，它很有可能在下个礼拜会拉高做结账，好，所以你去追，你要有小心哦，不要被套在高点。OK， 那下礼拜集团股还没发动的，在下礼拜很有这个机会，特别我讲的这个生成式 AI， 还有这个车电，这个伺服器。就是车电加伺服器概念股这一档呢，下礼拜应该很有机会飙出来了。那我想这两天你来参加我们这个家族的，我们陆陆续续都有带你上车了哈。那你要复制我们这个月的 Coas 星云万润、精彩，还有这个金拓科，还有这个林航的这些下一档，那就是看接下来的月底的作战，还有到了七八九。第三季跟着我们做第三季的这个黑马股，好吗？我今天的直播就在这边，祝各位下礼拜股票支支大赚，谢谢各位，拜拜。